这个房子我现在没在这儿住，我晚上就回去桃园三巷了。这个房子新装修了的，家里啥也没有，没法住。我还是在桃园三巷那住了。我在桃园三巷那儿住。吃的这刚才吃太多了，怕躺下，怕躺下。我现在不敢躺下，肚子撑都行。那个面汤也都喝了呀，有点撑。坐一会儿再躺吧，呀！看那风刮的那些人都跑开了。这是哪个单元了？12号楼，对面是12号楼2单元。你现在有没有老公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下午去你那里理发5元行吗？哈哈哈哈，来不来呀？是啊，我没人来，5块钱也行，来吧。别骗我，来吧。我11点半那会儿就把饭吃了，1块行吗？哎呀。不行，1块钱不行。屋里肯定没有店里生意好呀，店里那人来人往的，这地方一个人也没有。桃园三巷生意好也是我3年的辛苦付出，才能有那么好的生意。唉。12点半了，等一会儿事。还想吃饭了呀！你来吧，来理完发我再给你50块钱，来吧。50不行了，给你100。